新世界00017及港铁00066合作发展的沙田大围站上盖发展项目第三期柏傲庄三气势如虹。项目周六12日进行次轮销售共338伙。昨日截票共录得逾30000张入票。进一步把97年后的新票王纪录推高。直逼本港史上最高收票量。青衣号景湾的 3.04 万张纪录。项目超购 87.8 倍。平均近89人增购一伙。柏傲庄三次轮销售入票仍然踊跃。项目昨日截飞，总入票不跌反升。市场消息称，是次累收逾30000票，超过首轮销售时录得的逾2.71万张入票，再次改写97年后票王纪录，更成为24年来认购登记最多、首破30000张的新盘，并直逼97年后景湾做出的 3.04 万票这个本港史上最高入票量纪录。以柏傲庄三周六次轮销售总共338伙计算，超购 87.8 倍，平均接近89人增购一伙，相较首轮销售超购81倍，竞争更为激烈。新世界营业及市务总监黄浩然表示，市场反应热烈，入标人士以用家及家庭客为主，中情三房及四房大户。位于车公庙路18号的柏傲庄三提供892伙，实用面积285至1695方尺，预计2023年6月底落成入伙。柏傲庄三冻结市场大批购买力，但新盘昨日仍录得不俗成交，市场清单日最少售出17伙，其中较大宗的包括顺治00083西贡现楼豪宅项目133 Portofino 的两座二楼 B 室，实用面积达1076方尺，单位连一个车位以2152万元售出，尺价约2万元。